没关系，来拍几张照，你们赶紧，我们假装他。好的，认命了。接下来我们要一起唱，好不好？好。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就说好。那我看你们表演，不是昨天说我今天是你们表演的 time 吗？啊，什么？什么？谁答应了？气死我了！一直都是我给你们表演，怎么你们给我表演不怎么了嘛？好的，来了啊，姐姐 music， 词给你们放哦。别抢
勇气，都是你做的梦给我听，我会一起追寻。是我带着耳返的问题吗？可是，那好吧，那下一首我就仔细听听你们唱的怎么样吧，毕竟上一次也唱过呢。是给谁写的呀？我们。谁？我们。谁？不散。好像在唱 KTV 耶，我们。你们要麦吗？给你们个麦。
好。哎呦，不该张着嘴巴仰着头。好，你们这一次其实最想听什么歌来着？这么喜欢啊？上次听了这么久还没有腻啊？好吧，三档。那三档会吗？没有训练过你们？真假？那就听你们表演。好了，我来唱，你们也一起唱好不好？好，来，三档。你们的哦，你们不要我不唱你们就不敢唱了，相信自己，你们最厉害。想要为你点燃，我又在向你希望的那样子成长吗？还是这一路上你也满怀揣着失望，还在笨拙跌跌撞撞，爱紧握你一脚不放，闪耀时间记得你是否也让你受伤？我又在向你希望的那样子成长吗？所有我的伤痛，你是否也在同样感受啊？说要带你去找天涯，却还被困在原地啊！我永远不怕重来，只怕你会失望。却还叫我别害怕，我拥有一个盛夏，我拥有你一口袋的心狂。